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啊？啊。解决咳嗽问题。我看到一个人走路的时候，他一个脚踩在另外一个脚上面，脚背上面。走路的时候，那个脚你看得见吗？那个这样，他踩在自己脚背上面，然后把自己的一个脚，你试一下子啊，很艰难的从后面抽出来，自己把自己脚给踩住了嘛，很艰难的把自己脚踩住。你看，反正我看下去才知道，不知什么意思啊。然后呢？把我的脚踩住啊？对，自己把自己脚踩住，你看吗？你看我脚看得见吗？那，我这样一点啊，他那个走路的时候，你看我脚啊，把自己脚踩住了，前脚掌啊，踩住了以后，把自己脚踩住了以后，不是脚，把自己的后面那个脚踩住了以后，不是动不了了吗？动不了以后，他就努力的把自己后面那个脚拉出来一个，然后踩自己的脚，又把自己脚给踩住了，踩在另外一个脚，然后又踩在前面的脚上，现在看不懂意思了，你先慢慢看，慢慢才知道什么意思啊。又把自己脚踩住了啊，这个人干事情的时候，好像一半的时间都花在要把自己的脚挣扎出来，然后呢，在下步跨的时候呢，又是把那个脚啊踩住了，踩住自己的前脚啊，前面部分，你可以试试也这样走啊，好像好多的精力就放在那个抽那个脚啊。你可以说我说这句话的时候，喉咙里还没那么痒了。刚开始我喉咙里很痒，但我说那句话的时候就没那么痒了啊。你知道吧？那个把自己的脚踩住啊，把自己的脚踩住啊。真的说那个把自己的脚踩住的时候，我看到一个人呐，一个医生，医生呐。你有没有看到那个我们吃冰棍的时候，不是有个棒棒嘛？里边冰棍里边，那个耳鼻喉科的医生啊，他拿了一个东西啊，这碰人家的喉咙里边的喉头啊，一个东西啊，他好像就是把那个压住了啊，就像把自己的脚压住了一样，好像他一个东西，我一边脚。在往前走，踩了自己脚的时候，同时就拿了一个木片啊，把自己的喉头啊给压住了。我们那个就叫小石头，就是石头里边一个喉头那个东西啊，就把它压住了。现在意思是什么意思不知道，我们一定看下去啊。我就没有那个这么小的一个竹片，我拿个大一点的来代替啊。就是像这个东西，就卡在那边啊。卡在那边的，哎呀，看到那，这个就是你的症状，好像阴间有人，现在就是你的症状，说话都没法说了啊，就是你的症状，你知道喉头里边有个垂下来的东西吧？你看到过没有？看到过什么呀？喉咙里边一个喉头垂下来一个东西啊，垂下去的。咽喉那边啊，你用镜子照一下子里边，你有没有注意过啊？没有。你从来不知道那个结构的啊？我知道结构是知道的。那边喉头里边有个垂下来一个东西，你知道吧？
你知道不知道？我不太研究这个东西。啊，那你你没有什么。不，没有什么东西打的。不是这个自然结构长成这个样的。哦。那你不知道你把那个你有小镜子吧，或者你镜子嘴巴张开看一下子，或者说的时候就一个小石头垂下来的那个。OK。你知道不知道？哎，对，你自己镜子就照一照，看到这它自然生长有东西，你知道吧？有镜子吧？后面。我知道你说的那个，就是有一个小的那个小石头的。哎，对，小石头，对，我们那边也叫小石头。也就是说，刚才我不是看得很厉害嘛？我看的很厉害，就是你的阵仗，就是你的阵仗被有一个阴间的一个东西啊，就一个滑板就敲你那个地方。哎，敲你那个地方啊。那你现在明白我讲什么事情吧？你要跟上我的节奏啊！你好像你是不是糊涂了？我讲上去你好像没跟上我的节奏。就是说，我第一幕看到有个人在踩那个脚啊，然后就慢慢看到有个人拿的那个一个医生用的那个刮板呐，就像那个吃那冰棍的时候里边一个木片嘛。就刮你的那个小石头那边，那个小石头那边是你不能碰的，一碰就刺激性的就咳嗽的。刚才我不是咳得很厉害嘛，咳的那个，那不是我的症状，是你的症状。你咳得很厉害，就是你那个症状。哎，明白吧？好像你要跟上我的节奏，知道吧？跟着。哦，那你知道了，你就知道啊，就是刚才我咳成这个样是你的症状，不是我的症状啊。只是说临牌的时候，这个症状跑我身上来了。那你就说到目前为止，你知道阴间有个人在刮你的那个小石头啊。阴间是哪个人是谁？哎，那现在我们看下去，你要先明白了这个东西，我才一步步走下去。你卡在那边没有反应的话，他就不走了。看你一定要有回应，明白吧？有回应了，他才往下走。就是呢，我原来要跟你排过嘛，就是你就是说你不主动，我说到哪里你卡在那不回应的话，就会事后人会很累很多。这边啊，你就看到了以后，你说我明白了，或者你说不明白，我再讲一遍，你要明白啊。现在我们看到这一幕啊，有个人在刮那个啊，在刮的时候，你记得小时候，你家里人带你到医院去的时候，很怕那个医生碰你那个要这样张开嘴巴。是。实际上你小时候也看得很厉害啊，我不知道记得不记得？小时候就看得很厉害，实际上看得很厉害的时候是阴间有个人在搞这个事情呢。阴间。一直这个人，阴间跟着我很多年了，对，应该小时候就开始了啊，小时候开始我一定帮你看你。对，你就是你反应的快，跟着我节奏快呢，我这边就尽量的胜利。你在那边不吱声呢，我这边就像放电影的这个，你不说话了，我就反复在这边打转了啊。你说我明白了，我讲什么，你明白了以后呢，我就进入下一步了。你不明白就我在这边跟着在打转。也就是说，实际上你这个事情小时候就开始你看得很厉害了。然后呢，你现在有个知道一件事情，小时候就看得很厉害。小时候就阴间有个人用那个刮板一直在刮你的那个刮你的那个喉咙那边啊。你先或者这个印象，这个阴间到底是人呢还是一个动物呢？暂时还没看到，我们再看下去啊。这个时候我看到一只鸡啊，看到一只鸡啊。那个鸡嘴巴张开以后啊，实际上也有石头的啊，鸡嘴巴里边有鸡石头的。然后呢，我看到一只鸡啊，鸡应该叫吞了一条蛔虫啊，鸡吞了一条蛔虫啊。
吞了一条蛔虫以后呢，鸡要吃那个蛔虫啊。在我们人类看来的话，你吃那个蛔虫是不是很恶心呐？很恶心啊，但是对鸡来说，它就是一个美餐了，美食了。所以呢，我这个时候呢，我看到一只鸡啊，吃就很开心的，它叼了一条蛔虫，捡了一条蛔虫啊。捡了一条蛔虫以后呢，它就吞到嘴巴里，真的很享受的，来把后面吞的时候啊，应该是你的外婆啊，你的外婆看到了一只鸡啊吞那个蛔虫的时候，她觉得很恶心呐，她一下子把那个鸡的喉咙把它卡住了，明白意思吧？她卡的目的就是要把那个。不让鸡吃这个蛔虫，喉咙卡住了，然后呢，卡住喉咙以后不是气喘不过来，现在你的这个就是卡住了喉咙，同时在外面拉，就相当于你外婆一方面把鸡的喉咙给卡住了啊，卡住它，另外一方面呢，就是用那个，也可能是你外婆的在上一辈啊，我现在呢，反正就是你家前辈的外婆辈这边的啊。有可能是你外婆，也可能是你外婆的妈妈啊，他就是把鸡的喉咙卡住了，然后拉那个蛔虫拉出来。那你想吧，你卡了喉咙以后，我们就这边气喘不过来，会难受，会咳嗽。然后如果里边再拉东西出来，我又加强他的咳嗽。现在你的症状就是既被卡了喉咙，又被拉的东西往外拉。你明白吧？你好像越是明白这个里边的喉咙没那么痒了。刚才你说话的时候，之前打电话的时候，你那个好像很严重，现在我听你的声音呢没那么严重了啊，就慢慢明白了。也就是说啊，现在我到目前为止我知道的情况，我再讲一遍啊，讲一点点我们看下去啊。一上来我看到这个，一个踩一个脚哦，一个踩一个脚哦，一个踩一个脚，然后呢，这个时候我就看到有人像个刮板一样刮你的喉头。后来再看看的时候，就是一只鸡啊，捡了一条蛔虫，捡了一条蛔虫以后，对鸡来说是一个美餐呐，大餐，它是很高兴的不得了的事情。但人就感觉这个很恶心，从人家屁股里跑出来的东西，上面还有屎，怎么能吃呢？所以人呢，那个你的外婆或者你的外婆辈的，外婆以上的那个就把那个鸡的喉咙一下子卡到了以后，再拉那条蛔虫啊。喉咙卡住会让你咳，在拉喉咙你往外拉的时候，不是刺激性的也会咳嘛，拉到那小舌头那边了，然后就咳得死去活来呀。问题在哪里？首先我们看到了一个鸡啊，原来你那个外婆那边的人呢，就是搞那个蛔虫把它搞出来呀。那么抢了这个蛔虫，就把鸡搞得死去活来了。而且恶心的不得了，被拉的时候，所以现在鸡的灵魂来搞你了，鸡的灵魂就不断的来搞你喉咙啊，所以你小时候就开始在喉咙里面痒啊、咳啊，实际上问题是在那个喉咙这边，但那个咳嗽的时候不是都气里边冲出气来嘛，明白吧？那么你这样老是咳下去的话，肺也损伤了，源头在这里啊。我们先把那个看到的事情先把它聊掉了啊。你对那个，我现在问你个事啊，你的外婆是什么时候去世的？我的外婆是90年。那90年比较晚的话，那是你外婆的妈妈了，应该是。明白意思吧？90年去世的，对。那么。外婆是90年。如果90年应该是那个。我想想不，我现在那个是鸡不是外婆，是鸡，就动了这件事情的是你外婆外婆这边的，动了她了以后，应该来说那个鸡来报复了来报复了以后也搞你喉咙，相当于他误解成我们人在故意搞他喉咙，而且不让他吃。那明白了这个以后，然后你替你外婆向那个鸡道歉
哎，你说对不起了。伤及到。哎，对你说对不起啊。对不起。哎，我的外婆不应该这样粗鲁的对待你。不能这样粗鲁的对待你。哎，对，我的外婆啊，不应该这样粗鲁的对待你。我的外婆不应该那样对待你。哎，你说完一个，你跟那个鸡说，再重复2遍啊！你说对不起，我的外婆不应该这样对待你。对不起，我的外婆不应该这样对待你。哎，这样一说你喉咙那边没那么痒了啊，没那么痒。你说对不起那个鸡，搞你那个小舌头就没那么严重了啊。这个时候你对着你的外婆说啊，哎，外婆啊，你不应该整那个鸡呀。外婆啊，你不应该整那个鸡呀。哎，外婆不应该整那个鸡啊。外婆，你不应该整那个鸡呀。啊，当然了，这个时候，外婆在阴间就告诉你，哎，那个鸡啊，吃那个蛔虫啊，那个蛔虫是从人的屁股里跑出来，上面有屎的，所以那个很不卫生的。哎，他有他的道理啊，他觉得那个从人家屁股里跑出来有屎的，所以呢，那个鸡做这么一个恶心的东西，他就觉得太恶心了。你要从外婆说，人看到蛔虫恶心，但鸡看到他不觉得恶心。人看到蛔虫很恶心，但是鸡看到蛔虫不恶心。哎，对，不觉得恶心。对，而且他觉得是个美味。他觉得是一个美味。哎，你要同他讲道理。那说的时候我喉咙没那么痒了，又比刚才好很多了啊。因为你相当于你替鸡来同那个外婆去沟通了啊。外婆她当时想的是从人来看待的啊。你记同他说，鸡是鸡，人是人。鸡是鸡，人是人。哎，你说完鸡是鸡，人是人的时候，一下子鸡那个离你就远了呀，原来一直盯着你啊，一下子离得远了呀。他鸡觉得明白了哦，鸡是鸡，人是人。你继续说，鸡是鸡，人是人。鸡人是人，感觉不一样的。哎，对，你不能把人的感觉用到鸡的身上。你不能用人的感觉用到鸡的身上。哎，你不应该把人想吃什么或者不想吃什么用到鸡的身上。就是把人想吃什么不想吃什么用到鸡的身上。哎，他觉得你很有道理。你说到这句话的时候，那鸡原来一直在这边搞你那个喉头嘛。一直搞你喉头，他除了搞你那个小舌头那边，还塞到这个地方了啊，塞到往下塞了。所以我说看那个一个木片嘛，是塞到这个地方了啊。不光是，因为那个为什么塞到那个地方？那个当初鸡吃那个蛔虫的时候，已经下到那个地方了，从嘴巴里已经下到喉头了，已经不光是那个咽喉那边到下面了，已经到了。所以那个把它拔出来的时候，现在那个鸡也是在整这个事情的呀，倒不来报复了。然后你同那个外婆，当然外婆还没有完全接受，但是呢，你安慰鸡啊，你说我刚才已经同我外婆在沟通这个事。我刚才通过外婆沟通这个事。哎，你说我继续同我的外婆来沟通啊。我来继续跟我外婆做沟通。哎，这个时候你要动动脑筋，怎么让你外婆把这个道理讲的更容易接受一点啊？我们是讲了，但外婆好像脑袋还没转过弯来啊。那么我们想想一个，你就对你外婆说啊，你说我们人喜欢抽烟，喜欢喝酒，你说鸡愿不爱抽烟，愿不爱喝酒？我们人喜欢抽烟喝酒，但是鸡是不喝酒不抽烟。哎，对，你先说，你要反问你外婆，说你说鸡愿不爱抽烟，愿不爱喝酒？鸡有鸡的爱好。你就按照我的原话说啊，按我的原话说，你就说，你就对着你外婆说啊，我们人喜欢抽烟，喜欢喝酒，你看鸡愿不愿喜欢抽烟，喜欢喝酒？你就通过一样的话，你说给你外婆听。我们人喜欢抽烟喝酒，
但是鸡是不喜欢抽烟喝酒。哎，对，你外婆这么一想想，好像是啊，是吧？反应过来好像我们人有的人好像没有了烟，没有了酒，好像命都没了似的啊，掉了命似的，一定要有烟有酒啊。但是对鸡来说，这个就根本不喜欢那个烟和酒啊。哎，到外婆好像是有点不明白了啊，有点明白了啊。你继续说啊，你继续说。哎，你看嘛，这就是一个区别嘛。是的。你要说，你要告诉他，这就是个区别嘛。你要对你外婆这样说。区别。哎。就是个区别嘛。哎，对，这就是个区别嘛。人喜欢抽烟喝酒，但是鸡是不喜欢抽烟喝酒的。哎，对呀。吃的东西不一样。哎，不一样。感受不一样。哎，对呀，你现在就反过来告诉你外婆说啊，你看，我们觉得蛔虫很恶心，但鸡就是喜欢。我们觉得蛔虫很恶心，但是鸡看到蛔虫就非常喜欢。哎，对，这么一说以后，哎，好像你的外婆明白这个道理了啊。那你现在你告诉我外婆啊，我说你曾经从鸡嘴巴里硬是把这个蛔虫拔出来，现在这个鸡啊，哎，那这鸡啊来报复啊，总是用棒棒塞到我的喉咙里边。你曾经把蛔虫从鸡的嘴巴里拉出来，后来那个鸡就一直用那个小棒棒啊，一直来报复我。碰我的喉咙。碰我的喉咙。哎，后来你外婆听明白了啊，听明白后果了啊，听明白后果就是那个鸡啊来搞那个喉咙了啊，听明白了啊，听明白了以后，当一旦明白以后，你外婆自己主动出来向鸡认错了啊，你看到我现在我替你做啊，这个时候我代表你的外婆啊，向鸡认错了啊，对不起啊，当时我想错了啊，我又没想到蛔虫是你的美味，哎，我没想到，对不起啊，我没想到蛔虫是你的美味。哎，对，然后你说，现在我把那个蛔虫还给你，现在我把蛔虫还给你。哎，说完还给你一个，那个鸡呀，叼着那个蛔虫，叭就跑掉了呀，跑掉了啊！也就是说，现在这个鸡离开了，现在也就是说，鸡的灵魂已经从你身上离开了。好的，一离开了，谢谢你。对，然后离开了。现在这个鸡的灵魂已经离开了，我们要说的鸡的灵魂离开了，那就不会再疼你这个喉咙了啊！实际上就是时不时的来碰你小舌头和喉咙啊。所以你看着不来得了。我原来我也不知道，你说肺上什么之类，实际上肺的那个喉咙咳嗽的时候，肺里要压力压出来，压了以后才咳得出来啊。那么压的过程当中，时间长了以后，就把肺也受损伤了，明白意思吧？真正的源头是在喉咙这边，真正的原因是你那个外婆曾经那个从鸡嘴巴里把那个蛔虫拔下来，那鸡觉得呢，你莫名其妙又卡我喉咙，又拉我东西，你想象得出来？假如一个东西从人家喉咙里拉出来的话，卡到喉咙这是搞得人家咳嗽、恶心、想吐啊！现在就是你那个症状就是那个症状现在鸡离开了啊，这个鸡离开了啊，鸡离开了，这个时候我看到一只老鹰呐，一只老鹰也是在帮了那个喉咙里拉东西啊，也在帮着一起拉，他就无形当中，哎呀，刚才我一刻看到那个下体都麻了一下子啊，右下体那个除了鸡在掏喉咙之外，那老鹰一直在喉咙里拉东西出来，
一直在喉咙里边慢慢拉东西啊。哎，那是为什么他拉东西？他那个老鹰正好看到了啊，正好看到人家这台那个鸡啊，所以他来打抱抱瓶了，来拿抱抱瓶的是这个，然后他也来抱抱了啊，来抱抱的是这相当于是从喉咙里拉东西出来。像一根线，像一根毛线一样的拉不完的线呢，一直在拉，一直在拉，一直在拉啊！然后你现在对那个老鹰说啊，你说对不起，我的外婆确实太粗鲁了。对不起，老鹰，我的外婆确实太粗鲁。连你都看不下去了。连你都看不下去了。连你都看不下去了啊！连你都看不下去。这个时候我们就发现了问题比原来想象的严重，连老鹰都来了啊！老鹰都来了，这个时候我们再同那个外婆沟通一下子啊，因为那个鸡是走了啊，然后呢还有老鹰嘛，那外婆说啊，你说我知道你啊，对那个蛔虫很恶心。我知道你啊，那蛔虫是很恶心。即使我告诉了你。那是鸡的食物，你不应该碰它，但你心里的阴影依然没消除。虽然我们就告诉了你，鸡喜欢吃的食物不应该，去。然后你要告诉外婆啊，就是说你的阴影依然没消除，这句话你听到没有？你的阴影依然没消除。你的阴影一直没有消除。这个阴影呢是指三观眼啊。这个阴影呢是指的原来的意思是阴影呢是指的那个心理上的阴影呢。他总觉得那个蛔虫觉得很恶心的。那么人家是下了蛋以后要吃鸡蛋的，那你这么有了蛔虫以后，那个心理上产生的一个心理疙瘩以后，就产生了阴影了。产生了阴影以后，就是每次看到鸡蛋的时候，他就总想到蛔虫啊。就产生心理阴影了，因为心理阴影以后，就在现实生活当中，你看那个主胸部啊，差不多在心脏部位，你看我这个看得见位置吧？这个地方，你的心脏那个肺上面主胸部有个阴影，有个阴影在这个位置，看得见吧？你看得清吧？我放几个方位给你看得清吧？在这里。对，我再亮点啊。那在这个地方呢，应该你肺上有个阴影啊，这个地方。OK。主胸部，这个阴影是外婆留下来的啊。他觉得那个鸡蛋是有鸡下的，但那鸡又是蛔虫，这连环的情况过来的话，他有留下阴影了啊。留下了阴影了。现在我们继续同那个外婆沟通啊。你说，我知道你觉得那个蛔虫很恶心，你继续同你外婆说。我知道你提到的那个蛔虫是很恶心。但是鸡喜欢吃。鸡喜欢吃。你然后同你外婆说一下，那我们能不能换一个东西呢？我们能不能换一个东西？既然鸡喜欢吃这样的类似的这样的东西的话，我们类似的就搞一个类似的东西给它吃，以后我们都养一点蚯蚓给它吃。那么我们以后多养点蚯蚓给它吃。外婆的那个对蚯蚓倒没有那个恶心的感觉啊。对，蚯蚓是没有恶心的感觉。对，一说那个换成蚯蚓以后，你那个主胸部的那个阴影就没了，也就是把你那个外婆的对鸡吃蛔虫这样的心理阴影就消除掉了。他的心理阴影一消除掉以后，你那个主胸部的一个阴影就没了。明白意思吧？应该来说，你外婆产生了心理阴影以后，在你这个地方放了一个阴影，就是告诉曾经有这么一件事。有了这个阴影以后，相当于肺上就长了一个东西啊。那么长了一个东西以后，就是一个异物在那边有刺激性了嘛。有刺激性了以后，加强了这个咳嗽，明白吧？
就既有肺上的咳嗽，又有那个喉咙的咳嗽，两个加起来就咳得更严重了。哦，咳得更严重哦。这个时候你从你外婆说，以后我们一起来度阳的蚯蚓吧。外婆，我们以后一起来度阳的蚯蚓吧。对，度阳的蚯蚓嘛度阳的蚯蚓的时候，你外婆觉得这个事情的，她觉得挺满足的啊。她觉得这个事情挺满足的啊，满足了你那个外婆也，把这个心理障碍给消除掉了啊，也满足了，觉得你也很懂她，而且呢，把她那个一个当年一直没了解的一个问题给她了解了一个，然后你的外婆就离开了。外婆离开了现在我帮你总结一下啊，把那个前后的，前后的前后看到的事情就是鸡吃蚯蚓，然后你外婆觉得很恶心，所以呢，硬是把那个从鸡嘴巴里拉出来。这么恶心的拉的那个场面，把那鸡搞得那个死气活来，拼命搞的那个场面，被那个老鹰看到了，老鹰也来报复。但是呢，后来你同他沟通的时候呢，那个说鸡喜欢吃这个东西呢，他也理解鸡喜欢吃这个东西，但是你外婆呢就觉得鸡吃了这个东西从屁股里跑出来有上面有死的东西，他觉得那个鸡也不干那蛋也不干净了，他有心理障碍了，有心理障碍以后，他就在你那个这边留下了个阴影了，也影响你这个主肺部了。后来你想了个办法想了个办法，你说用那个，想了个办法，你用那个，蚯蚓，养蚯蚓的办法。对，来代替那个散殖器、蛔虫器，因为呢，你和那个蚯蚓给它吃饱了，而且，那个两个样子也差不多，一个是红色的蚯蚓，一个是红色的虫子，一个是白色的虫子，而且蚯蚓还嫩一点，是吧？而且量也少，量也可以养得多，可以让吃的那个嫩又嫩，又好吃，他就这样觉得，那鸡也就这满足了鸡也满足了，外婆也满足了，鸡满足了，鸡也走了外婆满足了，外婆也走了，外婆也走了现在就是外婆也走了外婆也走了现在呢，通过后来我看的时候呢，就是说你外婆那个还是有点问题，对你带给你的影响还是也挺大的。一个它就产生心理阴影了，所以你如果拍片看的话，主胸部有阴影，但是现在离开了就不会再慢慢就消失了，不会再有了。如果你找到老的片子上的话，说不定还能找到这个有点阴影。还有一个呢，产生的心理障碍，明白意思吧？如果有心理障碍的话，那么你就心脏的功能就不会太好那个地方。那么这个症状是来自外婆的。你刚才说了一个对，你知道心脏有点不太好吧？我不能太着急的，着急的话会紧张。会有的时候会喘不过气来的感觉。那就对上了喘不过气，因为一紧张以后，相当于那个这里有个障碍嘛，这个像阀门关紧了，一紧张以后关得更紧了。因为本来有个障碍在那边嘛，那个这个部位就心脏呀，这部位心脏，对，相当于有障碍的，就相当于心脏上那个阀门，你一紧张的时候就把阀门关小了，阀门关小了不流量小了嘛，流量小了以后你就更累更喘了嘛，你就没力气了嘛，所以你一紧张的时候你就反而是连锁反应就，不紧张还好，这个症状，不紧张还好。当然，现在这个症状就是来自你外婆的，把那个外婆沟通好了以后，她这个心理障碍消除了心理阴影也消除了，然后她就离开了她的灵魂也离开了然后离开了以后，应该来说，很快好起来，应该来说，
我不知道，我没办法告诉你到底几个小时，应该是很快。为什么呢？刚才接一直碰你小舌头嘛，也碰你喉咙嘛，现在不碰了嘛。这个只是立干净就人家走了。这里面呢稍微慢一点啊，这个地方慢一点。外婆那个一个阴影和心理障碍呢，这个稍微恢复的稍微慢一点，要比那个喉咙这边稍慢一点。但是随着外婆的离去呢，那个地方也会好。明白了吧？因为你那个排之前我也不知道，所以我也紧张，就要让你明白这个道理，说的我也紧张。那么现在一看就知道这个来龙去脉搞明白了以后，就是放松下来啊。反正这件事情呢，就是继老鹰和外婆啊，原因从那个蛔虫上开始的，后来解决方案呢。把蛔虫还给了鸡了啊！当然还是还给他了，但是觉得他心里觉得那个恶心这个事情啊，过不了这个关。后来呢，养蚯蚓，他就觉得蚯蚓不是从人屁股里跑出来的，他不觉得恶心，他就没有这种心理障碍了。那个我们更延伸一点的，我不知道你有没有那个，有的人呢，那个特别讲卫生，或者呢其中有一方面特别讲卫生，或者，有一种人呢叫洁癖啊，你知道吧？有的人。我也有洁癖的。对啊，那个洁癖来自哪里呢？你知道？那个你来自你外婆啊，你外婆总觉得那个蛔虫啊。从人屁股里跑出来的，有沾上屎了，所以呢，他总就感觉呢，总感觉呢，你做了菜也好，里边只要碰过蛋的，他觉得那个鸡碰了蛔虫碰了屎，现在变成了蛋，他总觉得这个菜里边有屎的感觉啊，所以他总有洁癖，总要洗干净了。总要把它洗干净了，但又不知道源头在哪里边你现在知道源头在哪里吗？洁癖在哪里？知道了吧？原来是外婆。你现在知道他的这个联想了，就是那个一条蛔虫从人屁股里跑出来沾了屎，然后鸡吃了蛔虫，然后又变成了蛋，然后他觉得那个蛋里面有屎，然后呢做了菜，他觉得那个里面有蛋的话。那感觉到这个菜都不干净了，所以，因为外婆附在你身上了吧，所以那个洁癖的身上跑到你身上了，所以你那个洁癖啊来自这里。现在你知道这个来龙去脉以后，然后你随着外婆的灵魂离开你，那个这种焦虑感慢慢就放下来，你就很焦虑。你为什么很焦虑？你觉得那个你也没这个能力解决那个鸡蛋跑到那个菜里边以后，然后说连那个。从人屁股里那个屎通过那个蛔虫带过来这个事情，他联想了，你知道吧？这样的联想以后，带来很大的焦虑。那现在呢，用那个蚯蚓代替以后呢，就觉得这个问题解决一个，你的焦虑也是放下来了。不要焦虑。对，现在你明白了，这一连串来自外婆啊，随着外婆的灵魂离开，慢慢这个症状就好起来了好，现在眼睛前也干净了啊，干净了以后呢，你过后这样喝点温水喝点温水以后呢，喝后呢就慢慢就润滑一下喉咙像那拉蛔虫都把喉咙拉上了以后呢，这温水喝了一点呢，那把它湿润一下子呢，相当于就恢复的把它拉上了，恢复的更快。如果不出意外的话，明天基本上什么症状都没了。那就这样。今天晚上呢，一个不要受凉了，另外，喝点那个温水就相当于把喉咙湿润一下子喉咙湿润一下子那个梨跟橘子皮的水还需要喝吗？你觉得不麻烦，随手已经搞好了以后，你想喝就喝，实际上这个关系已经不大了。
如果你有就喝一点，就相当于润滑一下嘛，把那个拉伤的喉咙啊就蛔虫拉出来，拉上来就再润滑一下子，相当于啊。那么就我们最乐观的呢是可能就明天早上你啥事都没了。如果有的话也不会持续的时间长，因为那个外力嘛离开了就快了嘛。然后那个心脏上的那个各大心脏功能不太好呢，稍微时间要长一点，稍微比这个时间比那个喉咙的时间要长一点，一个恢复的时间长一点，稍微啊，然后后面也就消失了。然后呢，后面那个你那个焦虑和那个洁癖呢，那慢慢也会好起来啊。今天我就看到这些啊。那就这样了啊。好。谢谢。不用谢，好。谢谢。好，这样啊。